这是不是咳嗽时候的你？嗓子痒痒的，像卡了根头发在里面挠，特别是晚上觉都睡不好，可以试试这3个方法。用生姜片刮天突穴，在我们胸骨上窝中央，每次刮2到3分钟。参考止咳化痰、润肺平喘的中成药，比如咳康含片，每次2片含在嘴里，像干咳、咳黄痰、粘稠痰都可以对症用它。睡觉时垫高头部15到30度，帮助呼吸道分泌物因为重力作用向下方流动。